小哥走来。这个人怎么这样啊？来，平安礼到了啊！到站的时候你带好随身物品啊！儿童们都谢谢。我在车上保护好自己啊！妹儿，哎，你等一下。哎，你跟着我干嘛呀？你别误会，我就是想提醒你。现在是我提醒你，非典时期不戴口罩的人都没有公德心。好，那我带着公德心提醒你，我刚才就是想要……你这种人搭讪的方式也太拙劣了吧！我搭讪啥呀，妹儿，你误会了。哎呀，我，你是上海人不？我们上海人招你惹你了呀？你带一大堆简历，你找工作啊？哎，我刚来上海，加我一个呗，咱组个团。脑子瓦特了。什么玩意儿？瓦匠，瓦匠我可以干啊，我可以啊。